好，Hello，OK 咯，开始咯，好 ，Good Go。喂，好，那大家好，我是 RS 酱，然后我今天要讲的是工作人员都来自异世界吗 ？RS 酱与 RS Robocon 与行政组的逆袭。好，那我是 CCon 2013的行政组长，那我们都知道说筹办一场年会是很不容易，所以我要感谢 Bouchon 办了 Costco 这么棒的年会。那其他一群 staff 也是很不容易，所以我要感谢 Costco 的行政组长 Tumor， 他实在很厉害。那我们知道行政组其实很要有耐心、信心、亲切和责任感，才能协调 staff， 然后将他们及时交上所有要的资料。那其实这个东西在网络上叫做好护士特质，也就是你要管所有 staff， 就像护士一样。那 Costco 我们都知道他们的 solution 是用 Redmine 管理 issue， 然后有 mailing list， 有 Google Drive 去管理这些文件。那同样我们 CCon 呢，因为是从 Costco 的那个工作人员起来，掌握组员起来的，所以呢，我们自己也用 Google Docs 加 mailing list， 还有 Google Drive。那接下来问题就来了，因为这些东西都会让，因为用了很多个网站，所以我们资料都会分散，然后权限控管变很乱。那我们举个例子来说，我们要登录工作人员，然后姓名、email， 然后统计数值，然后设定筹备权限。我们所有组才40个 staff， 142天才全部登记完，然后寄信都没有人回。然后因为 Google Docs 的 ACL 是继承制的，所以我们每加一个 staff 就要从里面所有的目录都把它加进去的权限全部拔掉。这实在是太可怕了，所以我们需要更好的解决方案。那所以我们就有，所以在我在放暑假就职考考完之后，马上就写了那个 staff.ccon.org， 我们把 code name 叫 RoboConf。那你可以看到说，我们整个把 GitHub 的 issue tracker 整个复刻过去了，然后功能几乎是一模一样的。那我们主要想要完成三个，一个是 staff control， 一个是 issue tracking， 一个是 docs management。我们要能拿它来统一筹备资讯。集中，然后可以全统一管理权限，甚至之后我们要把整个 Google Docs 都复刻过去。那其实最重要的就是，你有 issue tracker， 你有 staff 个资，你有他手机，有 email， 就可以写自动追他系统。因为你再也不用担心已读不回，因为对方根本读不完。这是我们年会筹备的未来，但是唯一的障碍就是，你看这个 comment log， 非常有问题，都是我只有有一个人。对，那我们在236个 commit， 15天之内全部写完，但是只有我一个 contributor， 所以变成说我们需要你的 contribution， 请你 PR 到我们的 staff.ccon.org GitHub。那我们工商服务一下，就是我们行政组现在真的说我们需要 Python 的人才帮我们维护 Django 的网站。那大家一起跳上来写系统吧。